感觉一家三维他们没有中国同事在，基本上都是国外的同事哦。一家这么国际化了，非常的国际化了。一家三维，我们可以看一家的话，他们现在呢也正在申报冲刺中国的科创板啊，作为一个金属 3D 打印的厂商。正在申报科创板，他们现在年营收已经有5个亿左右了，年营收已经有5个亿左右了。现在我们可以看看他们一些样件，来，摄影师，这种火箭引擎啊，还有各种就航天发动机领域里面那些尾管啊，各个还有钨格栅啊，这种都会有很多的应用。一加三维，我们可以看，这种呢也是一加三维，用他们的红光金属 3D 打印所打印出来的这种铜合金的零件。看看一加在欧洲这边，他们会展示什么样的零件应用啊？应该跟国内是很不一样的。我们可以看看来。很多的热交换器，各种各样的热交换器，用铝基石镁啊等等不同材料所打印出来的，或者说用316不锈钢打印的，像这种稍微更大一点的热交换器啊，用一加的不同设备来打印的。我们看。身后的话就是一加三维的 AM400S 这款设备啊，刚刚看到有其他的友商也是展出了400的设备，因为这个设备本身400的尺寸的话，它的比较通用，出货量比较大啊，机器整的来说也不算太大，运输成本不会太高，所以呢，很多厂商会把400的设备会运到现场。我们看看这边的一三维一加所打印那些零部件的样件，摄影师看一下，应该也是不同行业里。这边的话还有一加三维几个更大一点的、更大尺寸的金属打印零件。其实一加的话，在中国来说啊，特别是在大尺寸领域里面的金属打印设备，他们出货是非常猛的，出量非常大，并且呢，一加它基本上是只卖设备不做服务。我们可以看。这些呢也是用一加三维的设备所打印出来的这么大的一个零件，FAAM 领域里面用打印了138个小时 ，CNC 的领域里面那个大的零部件，还有这边呢还有一个更高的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非常高的，有我这么高了，有1米，差不多有1.7米了，啊，没有，它底下有一个底座啊。应该有个1米多，这个大型的金属零件，也是航空航天领域里面的发动机领域里面的专业的零件，它有很多的内部的一些结构啊，可以通气啊，或者说通其他的液体啊什么的。我们可以看它上面有没有，能不能看下去？它下面的表面应该还是挺光滑的。